就想知道一件事儿啊，你来我们这儿工作之前你在工作什么？你的职业是什么？啊，罗宾他是否知道？如果他知道的话，那么我要求同等的待遇。我学过心理学，我本来是想要考心理咨询师的。那是什么原因你没考呢？说不定我以后会考啊。啊，那好啊，因为心理咨询比法律咨询对于你来说更适合你，因为那就不存在输赢了啊。人生如果太计较输赢，是会得心理疾病的。你暗示我，啊？你暗示我太在乎输赢了，所以我心理变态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人生除了输赢，还有其他重要的东西啊，甚至是比输赢更加重要的东西。比如呢？比如说得到别人的认同感。这个世界就是凭实力来说话的，啊！你是一个助理，你没有这个实力来跟我谈案子，你去跟罗宾把这一点说清楚啊！你可以走了。凭实力说话是没错，但是实力绝不仅仅是指谁的地位高，谁的权力大吧？啊，对，你们女人还有一种实力啊，是颜值，这是你们的软实力。实力再强也是要讲道理的，不能因为谁的实力强，谁说话就算数吧？那还有我们律师这个职业干什么？那就看谁的钱多，谁的职位大，谁的拳头硬好了。哎，你跟罗宾也这么说话吗？啊，你去建议过他，让他去看心理医生，说他心里有疾病吗？何老师，我真的是因为好意。我建议您去看心理医生，真的不是因为您的心里有疾病。很多人他们去看心理医生，是因为希望心理医生可以帮他们缓解痛苦、缓解压力。那是女人和弱者需要的。那男人和强者呢？是默然忍受命运暴虐的毒箭，还是挺身反抗这世间无涯的苦难，用斗争将他们扫清？这两种行为，哪一种更高贵？是默然忍受，还是挺身反抗？哪种更高贵？哎，等会儿啊！10分钟。你一个人在家干嘛？还喷香水？你怎么知道我在家呀？你不在办公室就在家，不在家你还能去哪儿啊？我有时候也跟你们一样，我会出去交友的。你没朋友。孤独是一种能力，有很多人想跟我交朋友，但是我不想把短暂的时间浪费在没有营养的社交上。找我什么事儿？有喝酒的杯子吗？你是来跟我道歉的？就因为我让我的助理去找你，这表明你不尊重我。这表明我尊重你。如果我直接去找你，我们俩意见相左，你少来！我们俩本来可以直抒胸臆的，那样才叫尊重。那看来我们对尊重的理解不太一样。你是说我没有雅量，所以误解了你的好意？我没这么说，但我确实也没想到，这件事情居然会伤害到你。你应该想到伤害了我，你总是伤害我，伤害我完之后，你又表现出一副无辜的样子。那我还有哪件事情伤害了你，并同时表现出一副无辜的样子？你甩掉了我，你想在蓝红的事情上甩掉我。我没想甩掉你，哼，我是怕你跟兰兰的关系。哎，你跟蓝红都不怕，我跟兰兰怕什么？我们俩10年前就结束了，我们俩现在还没开始呢。何在，就是一个模拟庭审，我真的没想到你会这么介意。行了，别生气了，
生气就是拿别人的错误惩罚自己。什么别人？我在生你的气。你有没有听到过一句话？如果你因为一个人生气，那么就是说你给了这个人过高的尊严，他凭什么让你生气呢？因为我在乎，我才在乎你。哦，喂，喂，喂，你谈过几个男朋友？一个，就一个，就一个，骗人。骗你这个干什么？就谈过一个男朋友，又不是什么特别值得骄傲的事儿。你们为什么分手？因为他要出国。太帅了。嗯，我说这个分手的理由太帅了。兰兰给我打一电话，然后挂了，什么也没说。那你给他打回去啊。我不。那我帮你给他打。不，那你跟他说什么呢？我就说你电话落我这儿了，我看到一个未接电话，打回去问问什么事儿。哎，但这是撒谎，善意的谎言，谎言就是谎言，不分善意与恶意。你看你。好，那你就慢慢咀嚼你的痛苦吧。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你就当做是我来找你喝酒的吧。不，你找我肯定有事儿。是，本来呢，我是想来跟你讨论讨论这个案子。如果说我们俩一起共同代理，那我总要知道你的论点是什么吧？那你为什么说是来找我喝酒的？因为你不在状态。但这孟芝兰是你带来的，是我带的，那是因为我预判到你不在状态。你看，我的预判多么准确，尽管我希望你向我证明我预判错了。我保证。现在我们回到案子上来，你保证？我保证。这个案子的前提你都已经很清楚了。我来想跟你谈的重点就是，我们应该让蓝红意识到，无论如何，由他自己上庭出庭，一定不如把这个案子委托我们好。别，你给我，我不看了，你给我，你给我呗。不用抢，给你，我走了。哎，别，你这样，我不看了，我真的不看了。我保证我会全力以赴，全神贯注，专心致志的听你说。其实我刚才一直在专心致志的听你说。一直听吗？一直在听。你刚才说过多少次了？你保证？可是我在认真跟你谈的时候，你每隔几分钟就看一下手机。请问我怎么跟你谈？怎么跟你讨论？行，那你走吧。我知道你瞧不起我。我没有瞧不起你，我自己都瞧不起我自己。何塞，我真的没有瞧不起你，是真的。我特别能理解你此时此刻的心情，因为我也有过，比你还不堪。你知道我跟蓝红，当年我们俩都准备结婚了，连婚房都买了。哎，那她嫁给孙浩瀚，她都没通知你一声啊？没有。但是他肯定知道我知道。为什么？
因为我是咱们全律所唯一一个没有收到请柬的人。那你们俩就这么分手了？我们俩连分手都没有说过。兰兰跟她姐可真像啊，这翻脸比翻书还快，说翻脸就翻脸。那你说我该怎么办呢？去找他，跟他道个歉，说对不起，求原谅，求和好。但是我得跟他说清楚啊，如果我接蓝红的这个案子，我们俩就先不能谈情说爱，起码在这个案子结束之前不能谈情说爱。可是蓝红这个案子打上个1、2年稀松平常，打上好几年都有可能。但这是我的原则呀。那他肯定就认为你不够爱他。这什么逻辑啊？如果你爱他，多1分钟你都不会让他等。那就意味着我不能接他姐姐这个案子，因为这是我的原则。可是你为了他连一个案子都不能放弃，他怎么会相信你爱他呢？我是一个律师啊，我可以放弃案子，但是我不能放弃正义。哎，你不要以为我在说大话。蓝红的这个案子非常的复杂啊，需要一个非常专业的律师来处理。而且我觉得，像孙超越这种人，很有可能用上威胁啊、收买律师的手段。我也是律师，我也非常专业，而且我也不怕威胁，也不会被收买。啊，我懂了。你今天来说服让我去谈情说爱，其实真正的目的是想让我把蓝红的案子交给你。我不会这么做。对于我来说，职业是第一位的，生命其次。如果一个女人她跟我说要我把生命交给她，她才会爱我，那么好，我可以把生命交给她。但是她如果让我把我视为比生命更重要的职业交给她，那么就算了，不是算了，是休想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叫个代驾回去了。不，哎，我刚刚进入状态呀，咱们俩现在可以谈案子了啊！你跟我说说，蓝红这个话题已经过去了。不，你得说说这个蓝，但我觉得不是你的错啊，是我的错，不是他的错。我叫的滴滴代驾到了。不，你得说明白你们俩到底为什么分手，这个事情是跟案子有关系的。喂，对，是我叫的。哎，斌，你稍微等我一下。斌，我马上就下来。你得把这一点说清楚啊，斌。